郭夫人如此热心，是想帮杨过抢回这孩子吧？你我二人若有一人失手，岂不伤了这可爱的孩子？为了这孩子，我已经让你十几招了。如果你再不放下他的话，我可不顾他的死活了。郭夫人，你究竟要怎样才肯罢休？当今女流英杰，武林中只称李道长和小妹二人。今日有缘相见，为何咱俩不一分高低呢？郭夫人有意赐教，在下正是求之不得呢。你怀抱婴儿，我胜之不武。你为何不放下孩子？咱们两个凭真功夫，过招玩玩呢？郭夫人，请发招吧。道长武功见识都很高明，我若不纠缠你这么久，恐怕你不会把孩子交给我。你说什么？郭夫人，搞什么名堂？你辱我桃花岛的名声，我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桃花岛的9宫8卦阵。你去接招吧。郭夫人棒法果然精妙，小妹甘拜下风。郭夫人，你该不会挡我的银针，也用打狗棒吧？难道你有银针，我就没有暗器吗？道长的银针在这儿呢。你使诈！道长是被自己的银针所伤，怪不得别人。听说这银针剧毒无比，还不赶紧服解药？慢着！我平素杀人如麻，早就没指望活到今日。斗智斗力，我都远不如你。今天能够死在你的手上，我也认了。这女孩名叫郭襄，是我和郭靖所生。这孩子刚出生不久，就落入小龙女之手。
不知道道长为何有如此误会。承蒙道长多日养育，皇人我感激不尽。3个时辰之后，你身上的穴道自然会解开。我先走一步了。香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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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儿！杨过，我。谁接了这令，谁就是蒙古王爷授令的新掌教。请大人宣读令意。全真教赵之敬接令，特授神仙眼道大宗师、玄门掌教、文萃开玄、弘仁广义大真人，掌管诸路道教所。贫道赵之敬，哼，本教以忠义创教，绝不投降蒙古。赵之敬背祖灭宗，天人共弃，谁认你是掌教？嘿！甄志炳，你赵之敬，你竟敢私自接令，还要屠杀同门！我这是为了顾全大局啊，为了我们全真教100年的基业啊！全真教的好兄弟，大家把这姓赵的汉奸拿下，听由首座真人发落。金轮大王，真是神功盖世，你来得太及时了。赵真人贵为全真教的掌教，这些小道士以下犯上，实在无礼。老夫看不下去，才出手惩治的。哼，赵真人不会怪罪老夫越俎代庖吧？岂敢！大师出手，再好不过。只是这些人都好打发，我师父和师叔不好对付啊。哦，那吴老现在何处啊？后山山顶正在修炼神功七星聚会，如果被他们练成出关，那这事可就难办了。赵真人不必担心，你在这里主持大局，老夫前去看看。好，火都大尔巴，在，咱们走。按照本教教规，叛教作乱者，该当何罪啊？啊，师父，叛教作乱者，当在3清神像面前自行了断。好，甄志炳，你犯叛教大罪，可服了吗？不服，不服，不服！好，好，真是不识时务啊！掌教我纵有好生之德，也已无法宽容。卢清读，你就替祖师爷刑法吧。对不起了，师兄。卢清读，为了全真教，你难道还要姑息养奸吗？
我就先杀了你，再杀他。来啊！把这个妖女给我拦住！金轮大王，哎呀，金轮大王，哎呀，金轮大王，救命啊！什么事？大金轮大王，救命啊！原来是小龙女，别来无恙啊！大家一起上！这边！姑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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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姑姑。还是来迟了一步。不，你来的正好，我以为今生今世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果儿，抱紧我。龙姑娘，你杀了我全真教弟子甄志炳，这账应该怎么算？他是该死。啊！你说什么？我姑姑说他该死，难道你没听见吗？好你个逆徒杨过，来啊，打着上！赵道长，当时在大圣关郭大侠面前，我们早已了断了师徒名分，刚才你却还口称我为逆徒。也罢，看在我从前叫过你几声师傅的份上，让你去吧。致敬。
你走吧。多谢。师傅，咱们走。我们走。受伤了，这怎么办？走吧，走吧，走。杨兄弟，有你的，嘿嘿，走了。笑啥？这东西啥？这样的？哎！是婉言姑娘。救人！好。五公子救我！五公子！叶律兄，拦住这个恶贼！姑娘，又是个小美人。这人武功好高，是什么人物？我们看看，谁先打落他的兵刃。好，大武，大武哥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又来了2个大美人。
不，否则2个小美人就没命了。阁下是谁？你我素不相识，何以请我女儿？母女都美。恶贼，放肆！师娘，娘，多亏了耶律大哥救了我。耶律少侠豪俊的武功，耶律齐见过郭夫人，多谢夸奖。看你的武功是全真一派，但不知道是全真七子中哪一位门下。长辈垂询，原该如实禀告。只是我师父早有吩咐，不可说出他老人家的名讳，请郭夫人见谅。娘，既然耶律大哥不便说，那就算了，有什么好笑的？莫非郭夫人已经猜到了？好了，不说也罢，咱们该走了。你要去重阳宫？是，我得到准信儿，蒙古人的大兵叫为难全真教，我要去通报。那太好了，我们正要去终南山，咱们同路。襄阳军情紧急，你们师父无法脱身，不如咱们一块儿去终南山找过儿。等找到杨过以后，咱们再去绝情谷救你爹他们。如果能找到解药的话，好让过儿及时服下。李道长，古墓的入口在哪儿？古墓正门已被断龙石封死，就是大罗神仙也打不开。要想入内，只有自这溪中潜水从暗道进去。我刚生完孩子，下水不便。汝儿、文儿、福儿，只有你们跟随李道长进去找过儿。只是你们，郭夫人，晚辈也跟李道长交过手，我能潜水。那太好了，现在一切就拜托你了。福儿，你们一定要听耶律大哥的话，一定要多加小心。古墓尸身很多，我们在这休息一下，待会儿慢慢找杨过。我答应过黄蓉不伤你们性命，能不能抽来就看你们的造化了。二位别来无恙。你来干什么？我要什么？难道你不知道？玉女心经是吧？我们在古墓中隐居，与世无争，你想要就拿去好了。拿来。急什么？玉女心经刻在另外一间石屋中，我待会儿就带你过去。原来如此，不必麻烦你了，我自己找便是了。多谢师姐助我打通关脉。哼，若非你赶来相助，龙二这2个大穴还不易打通呢。龙儿，你怎么了？龙儿，
他那里有毒。龙儿，拿解药来！降妖经书。小贱人，小恶贼，没想到你们俩也有今天吧？龙儿，绿魔城出不来了，我帮你把五毒神鸟的毒气逼出来吧。厉魔仇果然来过，哼！一会儿找到他，我一定要让他好好吃吃这毒针的苦头。怎么会是杨过？杨兄弟，我们几个被李莫愁关在石室里，我们好不容易跑了出来，找到这里，我们以为石棺里是李莫愁，所以郭姑娘一时鲁莽失了手。什么叫我鲁莽？本来也是嘛。你说好端端的，干嘛要跑到石棺里去嘛？杨兄弟，龙姑娘她身中剧毒，郭夫人就在外面，她身上一定有解药，我们出去找她吧。呸！我正在为爱妻运功疗伤，你们却胡乱闯进来，不知已经侵入爱妻的终身大穴。郭夫人怎么了？难道她能起死回生吗？你说什么呢你？我娘有什么对不起你的了？你无家可归，是我娘收留了你，给你吃，还给你穿，可是到头来，你反而忘恩负义，还伤我妹妹。郭姑娘，你失手伤了人，该向人家道歉才是。
过儿，我不喜欢他们在这里，让他们走吧。为了这小小的婴儿，你们便忍心害死我的爱妻？好，你说我忘恩负义，我便抢了这孩子，永远不还。过儿，我活不长了，你出去吧，不要待在古墓里了，好吗？罗儿，你怎么还这么说？我不是已经跟你说过了吗？生生死死，我们都要在一起。对不起，过儿，我不说了，我再也不说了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。此恶根难除，难以自制，只怕又要犯下大罪，求武师慈悲，将弟子双手割去了吧。此情一起，杀业绩效。若要不过，唯有行善。与其痛悔过去不应做之事，不如今后多做应做之举。师父，我生来就是恶人，上天不会容我悔过，我不做和尚啦。罪过，罪过！我再说段佛经给你听。还听什么佛经？你骗了我几十年，我再也不相信你了。阿弥陀佛！你们看什么看？一不做二不休，老子要大开杀戒啦！你真的要沉沦于万劫不复之地吗？姑姑小心！你为什么不还手？我还手有什么用？弟子杨过参见一灯大师。你莫非认得我？大师内力佛法如此高深，放眼天下，再也找不出第二个人来。哦，这是弟子诗人龙氏。乔夫人剧毒透入重关了。哎呀！大师可能解救。老衲若非受伤，便可用一阳指功夫为你驱毒。可惜现在，好在小夫人内功所及颇厚啊。老衲这里有药丸1颗，服后虽不可解毒，却可保得7日平安。然后咱们马上去找我的师弟，兴许他会有些办法。对呀，这位天竺神僧制毒的本领出神入化，他一定会有办法解毒的。哦，你也知道他？弟子有缘，承蒙高僧为我寻找青花解药，弟子料想他现在定在绝情谷。哦，那好。现在赶去，应该还来得及。我看今天谁来救你！凌波，师父，凌波，你敢不听我的话？快给我杀了这2个小贱人！快！李莫愁，你都死到临头了，不想办法逃命，还要作恶杀人吗？你又在使什么诡计骗人？你身边的这些情花剧毒无比，
一旦中毒，无药可医。即便你杀了他们，你也一样逃不出这秦花袄。李道长，洪凌波忠心跟随，你竟将他扔到秦花丛中，要他的性命。你想教训我？不敢。李莫愁，拿命来！想动手吗？那就一起来，人越多越好。看齐！小心秦花！李道长，解药呢？说来话长，我们分头行事，老地方见。武三哥，这是怎么了？这个臭婆娘，她害死了我师叔啊！清丹只此半枚，杨过的小命现在就掌握在我的手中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们如果不怕死，就过来躲好了。我值得什么？你何苦如此？借剑一用。龙儿，我要出手了。好，这是你自己找死。想不到龙姐姐功夫这么厉害，我就是练一辈子也赶不上她的一半啊！龙姑娘为了杨大哥，连命都不要了。公孙先生，秋千尺那个恶妇已经被孤儿给杀死了，除了你心头的大患。但是你别高兴得太早了。李莫愁说，你不肯给他解药，他也要来找你的麻烦。这个女人更难缠。不，李莫愁说了，只要你能治好他身上的秦花毒，他就能帮你重新登上绝情谷谷主的位置。你以前害死的是女柔儿，变成厉鬼来抓你了。不信你回头看，他就在你身后。公孙止，你背后那个披头散发的姑娘是谁？她为什么满脸血污，伸长了舌头？她的手爪好长，就快抓到你的头颈了。原来是柔儿，好柔儿，就抓她的头颈。
先生，你将半枚绝情丹给我，我放你一条生路。给你。多谢了。你们等着瞧。大家小心，敌人的强援到了！你来的正好，快把他们打发了！哎，诸位，在下无心插手，请不要误会。李道友，请多保重，后会有期。公孙止，我的解药呢？已经被小龙女夺去，又被杨过扔到悬崖下。你说什么？师妹，你眼见古墓派的人受人欺负，难道你就无动于衷吗？李莫愁，当初你离开古墓，背叛师门，早就不是我古墓派的人了。再说今日之事，本是私人恩怨，与我古墓派无关。要求情，你也得求他们。水仙山庄，大师，这火因何而起？好像是那个谷主夫人放的火。裘千尺，他现在已经是绝情谷的谷主了，为什么要烧毁自己大好的基业呢？这个老太婆心胸狭窄，谷中弟子都不服她。即便是她今日杀了公孙止，她也不会有什么好日子过。师傅，你找到师叔的尸身了吗？我把他留在庄里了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，师傅？师叔，三通，这把火烧得好，一副臭皮囊，要它何用？随火而去吧。师叔，师叔，师傅，您教训的是啊。福儿，娘，把妹妹给我。一灯大师，这里火势太大，不宜久留，我们赶紧走吧。哎呀，师叔啊，李莫愁，你得知陆展元、何元军已死之讯，你就去挖了他二人之墓。你说呀，你告诉我，爹，你把他们的尸体放哪儿去了啊？爹，早就已经烧成灰了。我把一个人的骨灰撒在了华山之巅，让其随风飘荡，四处散落；另外一个撒在了东海，我要让他们两个永远都不能相见。李莫愁，你这恶婆娘，你太狠了你呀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爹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轻点！李莫愁，爹，我要杀了你！我算是便宜他们两个了。
若是这两个贱人还在的话，我恨不得……若是这两个贱人还在的话，我恨不得……是情花。他全身都被情花刺中，现在心中想着陆展元，自然要毒性发作。啊！这个人让我来杀。小龙女终于要手刃尹志平了，尹志平羞愧难当，闭目等死，哪知一旁的赵志敬却直接作死。龙姑娘，你快杀了他，也好向你那小情人徒弟做个交代呀！啊！岂知这话直接激怒了小龙女，便要先杀了他，再杀尹志平。赵志敬吓得魂飞魄散，赶紧前去求助金轮法王。金轮法王还未反应过来，小龙女双剑中的死亡杀气就已布满了房梁。原来是小龙女，别来无恙啊！金轮法王不知小龙女已经练成了左右互搏术，她即将被狠狠暴锤。只不过一开始小龙女只是追着赵志敬击杀，在数次失败后，才将目标转移到了他身上。堪堪电光石火数招之间，就分心二用，一人将那玉女素心剑法的双剑合璧，使得出神入化。相比他和杨过两人联手时，出手已快了数倍。而金轮法王怎么也想不通，短短数日，小龙女的功夫为何能长进到这般惊人地步？眼见她白衣飘飘，寒光闪闪，双剑便似两条银蛇般在大殿中四下游走，便不由得无比心惊。忽见她身形飘转，不见了踪影，再出现时，双剑已自头顶笔直落下，两道剑气将她全身笼罩，小龙女的玉足也抵在了她咽喉上，而这快捷身法直接看得潇湘子等人满目惊骇。小龙女随即就吸起双剑，相交横削之下，飞起一脚将金轮法王踢得血溅3尺，重重摔出了7、8丈。小姑娘武功有点长进啊！小龙女对她并无兴趣，目光继续投向了切骨之恨的赵志敬。赵志敬无比惊慌，忽听霍都大喊了一声：“大家一起上！”潇湘子等蒙古高手便联手一起杀了过去。小龙女意念如电，凌厉迅疾的快剑一经展开，便剑影飞舞，剑光霍霍，让潇湘子、尹克西、尼摩星这3位蒙古一流高手无比胆寒。尤其令他们可怖的是，小龙女出招实在太快，全然瞧不清她双剑的来势去路。3剑兵刃只急攻了数下，就被小龙女天下无双的天罗地网式笼罩在双剑剑光之中，难以抽身。而金轮法王眼见再斗下去，潇湘子3人非输不可，便制飞金轮从后偷袭。尹志平自小龙女出现，便一直关注着她，忽见她有危险，立即飞扑相救。龙姑娘，原谅我吧。小龙女见他竟然舍命相救，一时之间百感交集，满腔愤恨之心进化成了怜悯之意，问他何苦如此。便在此时，全真无子破关而出，见爱徒被杀，直接一招七星聚会将小龙女打飞出去。而在原著小说中，小龙女先是以1敌3，和潇湘子、尼摩星、尹克西大战了许久。金轮法王加入进来后，又以1敌4。即便如此，这4打1流高手还是拿不下小龙女。尤其小龙女双手使4剑，直接把4人惊得目瞪口呆。
等全真五子钻研七星聚会破关而出，看到小龙女惊世骇俗的剑法后，更是心如死灰。因为五人钻研七星聚会，就是为了对付小龙女和杨过的玉女心经。岂知此刻连小龙女神奇的剑招都看不明白，更别谈什么破解抵挡。于是，在看到尹志平被杀后，也加入战团，形成了9大高手围攻小龙女的局面。霸气一点说，就是小龙女以1敌9。虽是以1敌9，小龙女也并未落败，只是在恍惚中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后，心情激动，双剑落地，金轮法王才趁机将金轮迎面砸去。全真五子则以七星聚会自后星攻击，在这2股巨力的前后夹击下，小龙女才身受重伤。而自始至终，小龙女都没有闪躲，其大战精彩惊险程度是剧中的 N 多倍。老道士飞身旋转，一招七星聚会将小龙女打飞700米。危急关头，一个身影迎面窜出，将她紧紧接在怀里。姑姑！杨过随即抱着小龙女落在了巨石上。小龙女睁眼见是心中藏之何日忘之的杨过，无比欢喜。只是这对苦命恋人再度相逢，已是天残地缺之人。过儿，你的右臂呢？杨过苦笑着，让她不要担心自己，赶紧闭上眼睛休息。可是这个情根深重的少女一定要问明白杨过怎么会少了一条手臂，只因在她心中，杨过是比自己重要100倍1000倍。哪知杨过却深情款款地说，少了一条手臂又有什么关系，自己一只手同样可以抱着她。小龙女满心喜悦，这才不再追问，又说反正自己没有多久好活了，她能不能一直陪着自己，别去陪她的郭芙姑娘。姑姑，我自然是要陪你的，我跟那个郭大姑娘半点关系都没有，我这条臂膀就是被她砍断的。是她砍断的？小龙女愕然不解，可是她已不需要明白了，因为只要能够依偎在杨过的怀里，享受着他满眼的柔情和宠爱，就已经心满意足了。而对于杨过来说，在这世上一生一世只爱小龙女一个，绝不会再去爱别的什么人，也永远不会再跟她分开。然后扶着她就要回古墓长相厮守。你们不能走！丘处机随即愤怒质问，说小龙女杀了自己弟子尹志平，这笔账该怎么算？她是该死！你说什么？我姑姑说她该死，难道你没听见吗？赵志敬见杨过失了右臂，左手又扶着小龙女，几乎已成束手待毙的形势，便大言不惭，骂他竟然对师祖无礼，然后又以师傅的身份教训他，接着就和肥徒弟陆清笃双剑齐出，向他刺去。哪知杨过一脚踢中剑刃，直接将陆清笃踹进了几10丈外的水潭中，又以空袖之力将他压迫，化解了剑招，将剑刃踏在了脚底下。赵道长，当时在大圣关郭大侠面前，我们早已了断了师徒名分，刚才你却还口称我为逆徒。也罢，看在我从前叫过你几声师傅的份上，让你去吧。这是杨过首次以玄铁重剑对敌，见金轮法王金银铜铁签5轮飞袭而来，他立即拔出玄铁重剑，随手一挥，便将5轮打飞回去。金轮法王大吃一惊，没想到杨过重剑的威力竟然如此强大，便在5轮兜回后，继续操控着与杨过比拼起来。杨过则断臂后内力大涨，已能与金轮法王匹敌。此时双方2股内力自2件兵刃上传了出来，互相激荡，让2人霎时之间就僵持不动。围观众人见了，全都捏着一把冷汗，不知谁胜谁负。小龙女想到自己和杨过难得久别重逢，金轮法王这臭秃驴却偏偏在这时捣乱，实在讨厌之极，便弹出一枚御风金针向他眼睛射去。金轮法王正比拼到了紧要关头，立时心神受震，内力外泄，被玄铁重剑的刚猛之力震得倒飞出去，撞碎石碑后又撞倒了灯塔。杨过更不迟疑，玄铁重剑紧随而至，向金轮法王头顶劈落。达尔巴和霍都急忙以金刚杵和钢扇死命撑住，苦苦抵挡。而随着重剑上劲力越来越强，2人腰背如欲断折，全身骨骼咯咯作响。师兄，你先独立支撑片刻，我把师傅救出来，再来助你。好，走。哪知霍都一脱身，竟头也不回地弃尸而逃。
达尔巴只好不要命的奋力抵挡。杨过见他对施忠义，敬他是一条汉子，便收了玄铁重剑，放他和金轮法王离去。其余蒙古武士见状，顷刻间就逃得无影无踪。马光佐十分仗义，夸赞杨过好样的。杨过则劝他不要再和萧湘子这些不良之辈混在一起，不如辞别忽必烈，回老家去。而在原著小说中，杨过分别和尼摩星、萧湘子、尹克西展开了对战。他见尼摩星双脚截断，想到他和自己同病相怜，便没有下狠手。对战萧湘子时，直接将他的哭丧棒震成7、8节，又震断了他的双臂。至于尹克西，则是震得他五脏六腑剧烈翻转，同时将金龙软鞭震成碎块。金轮法王见杨过一招之间连败3大高手，便五轮归一，与他大战起来。没想到杨过直接以玄铁重剑将五轮毁掉，加之后面的霍都达尔巴，杨过可谓是独臂单线，杀得蒙古6大高手大败亏输。而这只是在单打独斗的情况下的结果，倘若6大高手一起上，杨过便不是对手。而全真五子见杨过一剑破6敌，内力深厚之极，便组成7人剑阵围攻他和小龙女。等7剑敌不过后，又增加到14剑，然后便是21剑。只是到了此刻，丘处机已不愿再战。龙姑娘，杨过，你我的先辈师尊，原是极有渊源的。今日我全真教以多胜少，赢了也不光彩，冤家宜解不宜结。你们2位走吧，往日的过节，无论是何起因，今日一笔勾销。杨过与全真教本无什么深仇大恨，听到丘处机如此说，也就不在乎胜败荣辱。何况小龙女的伤势要紧，小龙女却心中剧痛，说自己的清白已被尹志平玷污，纵然伤愈，也不能和他长相厮守。杨过却深情无限，说过往都不重要，不论生死都要和他在一起。什么师徒名分，什么名节清白，我们通通不管他。这是你的真心话吗？是不是为了让我高兴，故意说些好听的话？自然是真心话。重阳宫中数百名道人尽是出家清修之士，突然听到杨过和小龙女清怜蜜爱，软语缠绵，无不大是狼狈。孙不二更是厉声呵斥，说重阳宫乃清净之地，让2人不要再次胡言乱语。杨过却冷哼说，当年王重阳和祖师婆婆本来可以结为夫妻，就是因为这些世俗礼教，搞得祖师婆婆抱憾终生，而自己今日偏要和小龙女在王重阳面前成亲，给祖师婆婆出气。然后闪身而下，将玄铁重剑搭在了孙不二肩头，挟持他前往重阳宫后殿。那么杨过和小龙女在王重阳画像前成亲，全真教一帮牛鼻子又会有什么举动？请看下集讲解。喜欢的朋友麻烦帮忙点赞关注，铁血在此先行感谢。杨过和小龙女历经重重磨难，终于拜堂成亲了，可这却气坏了全真教数百个牛鼻子臭道士。他们将一口大铜钟从殿顶砸下来，罩住了被杨过挟持的孙不二，然后一股脑地冲进来，将2人团团围住。正要动手，外面就传来一个老头的惊呼声：“哎呀，蜜蜂太多了，不好玩啊，玩不了了！”周伯通一冲进来，就将在山下擒住的赵志敬扔在地上，又见小龙女也在这儿，赶紧将害人的御风枪还给他，然后掀起大铜钟，将里面一脸懵逼的孙不二拉了出来，自己钻入了里面。小龙女则趁机使出驱风术，利用周伯通带来的蜜蜂，蛰了数百名臭道士一个手忙脚乱，趁乱逃离而去。丘处机赶紧指挥弟子拿来火把驱散蜜蜂，又解开了赵志敬的穴道。周师叔，没事了，快出来吧！我不出去，外面蜜蜂蛰我，我在里面待着挺好。站住！怎么回事？王志坦立即当众陈述起了赵志敬叛教谋反的罪状。赵志敬急忙强颜狡辩，让丘处机不要相信。丘处机还未说话，周伯通就忽然举起大铜钟掷飞过去，将赵志敬罩在了里面，然后怒冲冲地大骂赵志敬是小叛徒，接着说出了他引自己到王旗被毒蜘蛛咬的事情。丘处机听得稀里糊涂，上前亲自盘问，王志坦却气愤强化：“启禀师叔，赵志敬勾结蒙古人，罪大恶极啊！”赵志敬眼见生死命悬一线，急忙狡辩说，自己并非叛教，而是尹志平玷污小龙女，难当大任，自己才取而代之，骗蒙古人。丘处机等人忽闻尹志平玷污了小龙女，全都心神大震，才知事出有因，错怪了小龙女。而要不是小龙女打退金轮法王等人，全真教已然覆灭。小龙女实可说是本教的大恩人，可自己还打伤了她。一想到这些，丘处机就深感歉疚，赶紧追了出去。
可到了藏经阁时，杨过已将小龙女装入铺满油布的木箱，利用绳索滑到了对涧，回古墓去了。见小龙女还留了一瓶新的御风浆，丘处机便拿去给弟子解毒，可却被周伯通拿走，还装糊涂说没有看见。可谁知就在他狡辩时，御风浆掉在了地上，被赵志敬捡走，并以此跟他讲起了条件。周师叔祖，你若救弟子一命，我便把这御风浆还你；否则我一口气吃得干干净净，左右也是个死罢了。周伯通这才发现御风浆不见了，急不可耐地让他千万别吃。丘处机害怕他真答应了赵志敬，急忙提醒他不要上当。周伯通急得打转转，忽见头顶飞着一群蜜蜂，便心生一计，说不确定他拿的御风浆是真是假，不如打开瓶盖让自己闻一闻。赵志敬当即拔开瓶盖，伸到小孔中让周伯通闻。周伯通一边拖延一边指挥起了蜜蜂。小蜜蜂，进去咬它！群蜂闻到蜜香，立即从桶中的小孔中钻了进去，霎时之间就将赵志敬蛰得惨叫不绝，身上出现了数百数千个针孔。想当初他曾对着杨过发誓，如若违背誓言，就让自己不见天日，不得好死。如今报应不爽，在群蜂千百根的毒刺下，总算是一命呜呼，应了誓言。这是杨过和小龙女的洞房花烛夜，可小龙女却泪流满面，因为她伤势严重，不知道能不能撑过今晚。她让杨过拿来了祖师婆婆的嫁妆，对着水潭此生第一次描眉画目，涂抹水粉。等穿上了祖师婆婆留下的嫁衣，当真是美艳无双。龙儿，这些信放在箱底是谁写的？王哲。王哲是王重阳出家前的名字，这些书信都是他写给林朝英的情书。杨过想到洞房无聊没事可做，便和小龙女忍不住好奇心，打开看了起来。其中一封写道：彼闻极北苦寒之地，有时名曰寒玉，启陈科，疗绝症，当为妩媚求之。杨过知道这几句话说的是寒玉床，便心中一喜，不知寒玉床能否治小龙女的伤。可小龙女却说，寒玉床虽是求来的，但祖师婆婆却一天也没用过，而师父受了伤，更受不得寒气，也没用过。为什么师祖会受伤？为什么又不能用寒玉床？小龙女当即给他讲了一桩陈年往事，说有一年李莫愁和欧阳锋结仇，逃了回来。欧阳锋强攻入墓，被师父金针所伤，点了穴道。可谁能想到，李莫愁竟然悄悄解了欧阳锋的穴道，欧阳锋便按下毒手，重伤了师父。师父因此搬了居室，和寒玉床离得远远的。只因古墓派的行宫与寒气互相生克，寒玉床补助练功固是再妙不过，但受伤之后却受不得寒气。师父说，有一件事，他至死都不明白。师父点了欧阳锋的穴道，可是师姐为什么要帮他解开穴道，暗害师父？小龙女知道杨过聪明无比，便让他想想其中原因。杨过稍一思索，便明白过来，说义父被点中穴道，不是李莫愁解的，而是师祖压根就没有点中。我义父有一门天下独一无二的绝妙武功，全身经脉都可以逆行，所有的穴道都可以移位，点中了也变成点不中。而说到经脉逆转，杨过脑中嗡的一声，忽然想明白一事，心中顿时豁然开朗，兴奋地告诉小龙女他有救了。然后说他受了重伤，不能运转本门的玉女心经，但却可以逆行经脉疗伤。这样一来，寒玉床就成了绝妙的补助。小龙女闻言狂喜不已，想到可以不死就能去五八同城找个工作，便无比激动地夸赞杨过聪明。杨过事不宜迟，立即抱着她去寒玉床疗伤。那么杨过和小龙女绝处逢生，能否迎来柳暗花明？请看下集月老降临的讲解。喜欢的朋友麻烦帮忙点赞关注，铁血在此先行感谢。